最近咳嗽的孩子呢还是很多，反反复复咳，各种病毒细菌感染来的时候呢就容易出现嘛。这个时候呢做家长的要注意的是啥呢？就是不管哪种原因，长期的咳嗽不好对孩子影响还是很大的。有的家长就是这样那药买了一堆啊，提醒大家不要瞎吃，孩子脾胃比较娇嫩，吃多了可能受影响。记住有个药啊，就是吉之糖浆，是个老牌的中成药，它的优势在于呢，就是孩子用起来比较放心，不但能止咳化痰，还能改善那个咽喉肿痛发热。它里面有清热解毒的鱼腥草，还有能够帮助化痰止咳的紫菀。像孩子一着凉，感冒咳嗽发烧，咽喉肿痛，用这个药就比较对症。甚至呢外感风热及慢性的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咳痰呢也可以用它，不仅能清热化痰，还能宣肺止咳，一举多得，避免孩子吃很多药，而且呢省钱又省心。